18人现场等待我们相关部会。那么下面，18人的身份，目前除1人外，另外的17人身份已经基本核实。现在入院治疗的有18人，其中重伤4人，重伤4人当中生命体征基本平稳，其他15人轻伤的经过治疗以后都已经出院。 抽调专门的人员做好善后的处置工作，对伤亡人员的家属实行1对1的沟通安抚。事发企业已经划拨了善后处理专款2000万元，那么尽最大的努力保证人员的救助和解决相关家属的困难问题。